是悟空，他叫猴子，他只是血肉之躯，不是神仙。他想有个家，有一个媳妇儿，幸福一生在一起乐呵呵。虽然猴子整天都蹦蹦跳跳，可是猴子他也有很多伤心事儿。年纪已满27，还是个光棍儿，兄弟姊妹帮帮他找个儿女儿。他不是悟空，他叫猴子儿，他只是血肉之躯，不是神仙儿。他想有个家，有一个媳妇儿，幸福一生在一起乐呵呵，幸福一生在一起乐呵呵，幸福一生在一起乐呵呵。